好山好水好味道，观众朋友您好，欢迎您继续回到记录台湾。台湾的美食文化很丰富，什么国家的料理好像几乎都能够吃得到，但是吃多了最想吃的还是家常的妈妈味。在今天我们就要带您来到这一家隐藏在小巷子里的眷村菜餐厅，手擀大馒头配着自制豆腐乳来吃，这是店里面人人必点的招牌菜。而随手可得的平价食材，豆干啦、豆腐啦、鸡蛋，不到一分钟都可以炒出好滋味。老板娘赵大姐对待客人就是抱着妈妈的心情，那么很多客人吃完了她的菜之后都说想起了妈妈。炒五丝、狮子头、卤牛筋、臭豆腐，道道入味，香气逼人，这些你我都熟悉的家常菜，老板娘赵大姐发挥眷村妈妈的精神，平凡的料理能让上至五六十岁的大老板，少至刚出社会的年轻人都说同一句话，很古早味啊，很有妈妈的感觉。有些人吃到会说，哎，我想到我妈妈，哎，这是当年我妈妈就是这样，看我的动作相信我会做，很多人都说不相信我会做。围着红围裙，头发烫得蓬松蓬松，洪亮的声音忙着打点里外。56岁的赵大姐就是典型眷村妈妈的模样。为了吃到这妈妈味，这里白天是上班族的厨房，晚上则是家庭聚餐热门餐厅。免费，免费，对。先来一碗萝卜排骨汤，唤起每位出门在外的游子从小喝到大的记忆。吃完饭喝点汤，对肠胃非常好。他就是用一个妈妈的爱心，就是。在心里，然后就是弄一些这个汤。很多客人呢，特别不见得是要来吃我们的菜，可是他小孩喜欢吃我们的汤，所以他都会说：“哎，我给你买汤好不好？”我说：“不用不用，给你。”接受，爱喝多少喝多少。对对。两位眷村妈妈的拿手家常菜，首推炒五丝。Q 的豆干一片六，高超大工把它切到细如海带丝，吃起来特别软嫩。肉丝用葵花油快炒，再加入红红绿绿的辣椒、香菜、云南大头菜，不到30秒，香辣又下饭的炒五丝就能热乎乎上桌。香味你应该闻到，然后你看它的这个颜色，有没有？每个颜色都有，绿的、红的。赵大姐的独门私房菜，还有这道吃不到的臭豆腐。先把臭豆腐的水分炒到干，加入酥脆的老油条一块爆香。30秒后，两种重口味碰撞出奇妙的口感，菜如其名，因为这是赵大姐自己发明的食谱。很多女生都很怕吃到整块的臭豆腐，就觉得说不好意思，所以我就把它写成那个，把它改成叫吃不到臭豆腐，跟老油条，哎，一起炒在一起。家家户户都有的鸡蛋，下入高温220度的热油锅，两面各煎上10来秒，加入葱花酱油，速速甩锅。这道香喷喷的抢锅蛋，蛋黄可是会爆浆哦。它并不会花很多的钱，所以它就会变很多菜。然后像很多像个蛋，可能客人来了没有什么蛋，打几个又变一道菜。对，对，像。像我小时候的记忆，就是我妈妈真的会变菜。能开餐厅，当然要有两把刷子。镇店招牌菜砂锅狮子头，卤到软烂顺口的台湾白菜，只有清甜，没有菜梗的土味。狮子头 size 比拳头还大，里头混合了高粱、荸荠等10种秘方，再把肉丸甩到松软均匀。我们有分后腿肉，有分啊，就是用后腿肉加什么？对，加上别的肉7:3，一定要它的后腿肉比较嫩，可是它又不能没有油脂，所以要比例，就是7:3均匀。这个牛筋，你看胶质都是胶质，满满的胶质，满满都是胶质的牛筋，跟洋葱、老姜、番茄以120度的高温反复拌炒，再加入黄酒、绍兴酒，先焖再炖，各2小时。白花花的牛筋上透了深褐色，关键那一味来自腊八酱。张大千他有说过，他说会用腊八豆烧菜的人，绝对是懂得吃的人。
整桌眷村家常菜得配上古早味的松软大馒头，先别急着吃，抹上店家自制的豆腐乳，这样掰着吃，够味也对味。来尝尝看，他们很有名，来一定要尝一尝，好吃啊！就像妈妈一样陪客人闲聊，虽说是随意的家常菜，但可不是随便。赵大姐曾经向名厨傅培梅学艺将近一年，对于自己带的厨师也不藏私，也让妈妈味流传出去。就是每一道菜，它里面只有一个主角，不能抢了它的风采。随手一炒的眷村家常菜，不见得真的是绝世美味，但要抓住的，不过就是记忆中妈妈的身影和味道。